11月17号，国务院新闻办公室举行中外记者见面会，中国科学院院士、青藏高原研究所名誉所长姚坦栋，中国科学院院士、数学与系统科学研究院研究员袁雅香等四位科学家代表与中外记者见面交流。发布会上，谈及国家为何重视青藏科考工作，姚坦栋表示，这是由于青藏科考有科学上和现实里的重要性。青藏高原的隆升改变了中国的整个地貌格局，也形成了我们目前中国的这种富饶的东部的地理环境。但是同样，青藏高原它的存在，它的所有的变化会影响中国东部，会影响整个亚洲，甚至影响北半球和全球。这就是青藏高原它的重要性。姚坦栋说，从国家层面，整个国家的发展、生态文明建设都和青藏高原紧密联系在一起。亚洲的十多条大江大河，没有一条不是发源于青藏高原。我们整个的青藏高原，它的资源的储藏量，在好多都是世界第一的。比方说铜，比方说镉，正因为它有这样的重要性，所以呢，我们国际上关注青藏高原，因为青藏高原变化不光是中国，它会影响到亚洲，影响到全球。姚坦栋介绍，从事青藏高原科考工作多年，自己经历了科考手段、科考设备、科考方式发生的巨大变化，同时也见证了青藏高原的发展。做那个汽车呢，就很不容易的。那么汽车愿不愿意去，司机开到哪不想走了，是太辛苦，那我们不去，那你只好两条腿的走就行了。所以这是当时的基本状态。但是到现在我们就不一样了。整个的科考我们是因为交通设施改变了。你看这是到西藏去，交通四通八达，都是高速公路，